谢玉渊死的时候只有16岁，他是被人吊死的，所以成了吊死鬼。做了鬼之后，他才知道在槐树上吊死的鬼地府不收。槐从木，鬼生，乃灵金之树，他的魂魄就附在了槐树上，只有等待下一只的吊死鬼出现，才能到地府投胎去。偏偏这处院子自他死后就被一把铜锁给锁了起来，别说吊死鬼了，就是连个活人都看不见。老天爷似乎有意把他困在这棵槐树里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的。做人事不顺，做鬼时亦不顺。谢玉渊的心里恨得不行，更让他恨的是，每夜的子时，有个来自异世的吊死鬼，天天缠着他讲医术之道，用针之道，还天天往他身上左出一针右出一针的，把他浑身扎得跟蜂窝煤似的。这样痛苦的日子持续了整整6年。6年之后，月圆之夜，斑驳的木门发出了吱呀的声响。谢玉渊一看来人，身上的汗毛根根竖起。他怎么会来？只见一白衣女子立于槐树之下，那一瞬，世间万般铅华也难掩她脸上的那份落寞。他将手中的麻绳往槐树上一套，用力地打了个死结，又搬过来一块大石头，慢慢地将脖子给套了进去。谢玉渊吓得魂飞魄散，眼睛像是要从眼眶里面瞪出来。他等着下一个吊死鬼的出现，没想到竟是等来了他的母亲。谢玉渊心如刀绞，扯着嗓子拼命地喊：娘，娘，娘！神鬼殊途，他喊破了嗓，没人能够听见。玉渊的眼泪落了下来，他离着那棵槐树越来越远。谢玉渊猛地睁开了眼睛，这是哪里？做了6年的鬼，他不是应该投胎去吗？你个贱货，整天除了装疯卖傻就是勾引男人，窑子里的妓女都比你干净，破烂货，狐狸精！别打！谢玉渊的心里一惊，噌地从床上跳了下来，冲到了庭院，目光死死地盯着墙角边瑟瑟发抖的女子。她还活着！谢玉渊冲了过去，扑倒在高氏的身上，用身体死死地护住了她。我就说你个小贱货，装死吧！我让你装！老天有眼！胸口痛楚难当，似是有烈火灼烧着。谢玉渊咬牙发誓，这一世，欠债的还债，欠命的还命，谁也别想逃掉。哎呦，小娼妇或者大娼妇，咱们孙家什么时候成窑子窝了？放你娘的屁！谢玉渊抬头冷冷地看了妇人一眼。哎呦，你个小王八蛋，还敢瞪我！我打不死你！我刘氏火冒三丈，提着笤帚又要打。谢玉渊不闪不躲，指了指大门口：二叔来了。哎呀，当家的就这么早就从地里回来了？孙老二瞪他一眼：你瞎嚷嚷什么呢？回去！刘氏被男人一吼，屁都不敢放一个，低眉顺眼的跟在男人的身后。孙老二走到门口，蹲下脚步，目光猥琐又阴沉的看了谢玉渊一眼。谢玉渊装作害怕的样子，就是低下了头，掩住了眼底滔天的恨意。孙家一共有3个出嫁女，2个儿子。他爹虽是老大，却是半路捡来的，孙老二才是孙家唯一的亲儿子。他爹打光棍到了28岁，在乱坟堆里捡回来一个疯媳妇和一个拖油瓶女儿。疯媳妇就是他娘，而拖油瓶呢，就是他谢玉渊。孙老二自打他们娘俩进屋，
就像条狗一样的盯上了。好在爹把娘保护得很好，这条狗一直没有机会得手。就这样太平地过了几年。后来光景不好，爹被孙家人逼着跟人进山挖煤挣钱，3、5天才回来一趟。爹一走，孙老二这色狗就开始蠢蠢欲动。谢玉渊缓缓地抬起头，眼中闪过了痛意。潜意识，娘还是被这个畜生堵住了门，他呢，则被孙家的2条老狗绑在了屋外，嘴里塞了破布。娘，你给我按住他！不许动！给我闭嘴！伺候我儿，这是你的福分。那一夜，他听着娘撕心裂肺的叫声，眼泪都流干了。孙老二发泄完之后，提着裤子出来，色眯眯地摸了一把他的脸。小贱货，很快就轮到你了。爹从矿上回来，知道这事儿之后，和孙家人大打出手。他们一家子被扫地出门，寄住在了村东头的破庙里。爹为了给他们娘俩安一个能遮风挡雨的家，冒险跟人挖死煤，最后死在了矿道里。再后来谢家人找了过来，为了掩人口舌，把孙家杀了个精光，就连看门的那条黑狗都没留下。重回谢家，谢玉渊以为一切都会改变，却没有想到那只不过是又一个吃人不吐骨头的地方。上一世被吊上槐树的瞬间，他发誓死后将变作厉鬼，诅咒谢氏满门。可谁又曾想，人心的恶那是连厉鬼都自叹不如。做鬼6年，他没有等到谢家抄家灭族，却等来了娘上吊自尽。谢玉渊缓缓地合上了眼睛，悲伤一波又一波地漫上了眼眶。然而在睁眼之时，已是一片清明。呀，天杀的小贱人，还不赶紧送饭去！整天往房里一躲，你当你是大小姐呢？养条狗都比养你们2个废物强！再次听到孙老娘的声音，当初就是他出主意让爹进山挖煤，把人给支走，好让孙老二这色狗的念想达成。也是他亲自压着娘的手，帮着那条色狗奸淫娘。还活着是吗？很好，那就让他亲自来报这个深仇大恨。做鬼的6年，别的没有学会，任学用真的功夫学了个炉火纯青。孙家这帮畜生舍得死，他就舍得埋。一锅水开了又冷，冷了又开，少女拿刀的手始终没有停过。红扑扑的脸映着糖火，浓密卷翘的长睫下延续的是眸中万千的恨意。这时屋外传来细微的开门声，谢玉渊的一颗心提到了嗓子眼儿。果不其然，他们提前动手了。他看了看竹针的粗细长短，心蓦地提了起来。和那个吊死鬼手中的银针比起，这竹针太粗糙，也不知道能不能一击即中。藏好了针，他打了一盆滚烫的水，端在手中走出了灶间。娘，热水来了！孙老二和孙老娘正抖抖擞擞地站在大房门口。阿婆，小叔，大冷的天，你们站在这里做什么？你小叔听说你娘挨打了，过来看看你娘。你娘细皮肉嫩的，你小叔心疼得紧。哼，心疼你大爷！谢玉渊抖抖擞擞地走到门口，用身子挡在门前。小叔，太晚了，娘已经睡了，明儿个再说吧。孙老二精虫上脑，根本懒得废话，伸手把谢玉渊往边上一推。谢玉渊的心中冷笑，就是一个踉跄跌了出去，手里的热水像长了眼睛似的，劈头盖脸的泼到了孙老二的身上。谢玉渊吓得脸色发白，哐当一声扔了木盆，呆立在原地。孙老娘一看儿子被烫，气得头皮都炸了，抡起胳膊就去打谢玉渊。
谢玉渊用手一挡，夹在指尖的竹针朝他颊边的大银穴轻轻的一戳。孙老娘只感觉到脸上被蚊子轻轻咬了一口，整个人直挺挺的迎面倒下，四肢一阵抽搐。小叔，快冬至了，阿婆不会是撞到鬼了吧？一股子寒风呼呼地刮过，尘土飞扬，吹得肯扎的秸秆刷刷奏响。孙老二吓得惨叫2声，双腿一软，直直地跪了下去。哼，怂货！谢玉渊的身子一缩，装作害怕到了极致，一溜烟跑进了屋里，转身把门栓给推上，身体虚脱似的靠在了门背后。许久，他慢慢的低下了头，看着手中断成了2截的竹针。丫头，大营穴能使人的面部神经麻痹痉挛，力道重到3分，人就能四肢抽搐。那只吊死鬼果然没有骗他。没出息的东西，还不把你娘扶起来！孙老二一轱辘把人给扶了起来，跌跌撞撞的背着就走。玉渊呐，事后你娘早点睡。谢玉渊听到这个声音，心里一声冷笑。这个老畜生看着一副老好人的样子，实际上猪狗不如。他还记得上一世，孙老二提着裤子走出了娘的房间，这条老狗接着又走了进去。谢玉渊想到这里，用力地咬了咬牙，痛意逼着他冷静了下来。阿爷，你也早点睡吧。等听到孙老爹脚步走远，一转身，他吓得魂飞魄散。只见高氏站在他的身后，正目光悠悠地看着他。谢玉渊捂着砰砰直跳的心口，娘，今天不洗脚了，咱们睡吧。他没回。高氏的嘴里含糊地吐出了4个字。谢玉渊的眼眶一热，谁说疯子分不清楚好歹？爹对娘千疼万疼，娘的心里也有爹。还有2天，爹就回来了。谢玉渊扶娘上床，学着爹的样子，像哄孩子一般的拍打着。许久，清浅的呼吸声传了过来，刺骨的寒风顺着窗的缝隙刮了进来。谢玉渊打了个寒战。那条色狗没有得手，心里肯定不甘心。后天他爹就要回来了，明天他们一定会找机会再次动手。吊死鬼曾经说过，你恨哪个人，就在哪个人的吃食里下巴豆，吃不死他也要拉死他。他现在想找的就是巴豆。东边慢慢小亮的时候，谢玉渊终于在地缝里挖出了7、8颗小小的巴豆子。赶回家去，孙家人还没有起床。谢玉渊淘米做饭，煮了一锅的稀粥，把野菜切成了丁，和在了稀薄的面粉里，烙了6个野菜饼。孙家人闻着饼香起了床，6个饼一个都没给谢玉渊母女留。不知道从哪里滚出来的野种，也配吃饼？背起尾猪去！谢玉渊挨了重重的一下，跌跌撞撞了几步。他转身走到灶间，把最后一点薄粥汤给喝了。堂妹。谢玉渊一听这个声音，拿碗的手陡然一顿。堂妹，你香我一口，我把鸡蛋给你吃啊。谢玉渊冷冷一笑，心里默默地数着1、2、3。张富贵，你又到这个小贱人面前耍贱，我才是你亲妹妹，鸡蛋给我吃。12岁的孙兰花杀道。孙富贵不阴不阳地看了他一眼，翻了个白眼就走了。什么？我男人拉裤裆了？放你娘的狗屁！青天白日的，我男人怎么可能？当家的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巴豆磨成粉，只放在了那条色狗的碗中，一样的吃食，谁也怀疑不到他的身上。娘，你快竖着耳朵听，这个曾经侮辱你的男人，看
看我怎么一步步弄死他！爹娘，这是10天的工钱。赶了半宿的路，回房歇着吧。孙老大前脚刚走，孙老二后脚扶着墙就过来了。爹呀，什么时候动手啊？我等不及了。娘的，你急什么？你把身子给我养好再说。孙老大回到了自个儿房前，左右看了看，把门给关上，走到里屋，高氏正在替他缝衣服，阿渊在旁边打下手。高氏缝归缝，做的针线活计可不是一般两般的好，那一针脚花样，方圆10里都找不到比他更好的。阿渊，你过来。爹，啥事儿？孙老大脱下了鞋子，倒出了小半块的碎银子。藏起来，谁也别告诉我，这是爹额外挣的。谢玉渊看了看手里的银子，眼泪是刷刷的落了下来。半块碎银子是一个壮汉挖死煤10天的工钱，爹这个时候已经开始铤而走险，为的是存钱给娘买一个金簪子。谢玉渊这一哭，孙老大的心揪得生疼。阿渊，爹没用，以后爹一定多赚银子，让你和你娘过好日子。爹平安就是好日子。他擦了把泪，淡定地把银子收在了怀中。爹睡觉吧，我出去玩一会儿。张郎中，我想买你一副银针，多少银子？屁大点的小毛娃，买银针干什么？帮人看病啊。走，别在这瞎胡闹。张郎中，你一个人行医挺累的吧？想不想要个粗使丫鬟？我不要工钱，白干活。娘的，冬至快到了，莫非这丫头也被鬼附了身？怎么说的都是鬼话呀？我会洗衣做饭，还能磨缝衣服，郎中不考虑考虑吗？丫头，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啊！去，老子我活30有8，从来只被狗屎砸中过，什么时候有这种好事找上门啊？张郎中，那你还是卖副银针给我吧，你卖给我我就走。谢玉渊垂下脸，一副很受伤的表情。行，半两银子，一个子都不能少。郎中，你看这够吗？张郎中没眼花吧？这穿得破破烂烂的小丫头片子竟然掏出了银子。郎中，你不会是看我人小，想把这银子抢了再把我赶走吧？张郎中怒不可遏，从药箱里拿出了用布包裹好的银针，冲谢玉渊咆哮着说：拿走。郎中果然童叟无欺。谢玉渊把银子往桌上一放，顺势的牢牢抓住了银针，宝贝似的往怀里一塞，然后朝着张郎中恭恭敬敬地鞠了个躬。就在这时，里头传来一声细微的咳嗽声。张郎中猛地身子一颤，懊恼的一拍额头：他大爷的，自己才是鬼上身呢，否则好好的怎么把吃饭的家伙给卖了？张郎中赶紧追了上去，伸手一拦。张郎中，你这是要留我吃中饭吗？那个小丫头啊，我和你打个商量啊，这银针不卖了，我把银子退给你。钱货两清，郎中可不能出尔反尔啊。小丫头啊，这银针呐，我是要给人治病的，卖给了你，我拿什么给乡亲们治病啊？可是，郎中，这是你的事情，和我没关系啊。你郎中悬壶济世，心里装着乡亲，那我就把银针还你吧。这就对。这就对了。这乐子还没开口，谢玉渊水亮灵动的眼睛忽闪了几下。不过我有个条件，郎中一个人行医太辛苦，就请我做个打粗的丫鬟吧，我不贵的，一个月5文钱就行。郎中你放心，我会洗衣做饭，还能磨缝衣服。谢玉渊脸上的表情归根到底就是6个字：我值得你拥有。
又是2声咳嗽声从里间传了出来。张郎中浑身一凛，脸上的神情默了半晌，才从牙缝里咬出了2字：成交。郎中，还我银子吧。张郎中没好气地把银子给扔了过去，赶苍蝇似的挥了挥手：那滚！口说无凭，你得给我写个字据。你！张郎中跳了起来，满头的青筋根根爆出，龙飞凤舞地写了几个字，往桌子上重重的一拍。谢玉渊拿起纸，见上面墨字未干，鼓着腮帮子吹了几下，收进了怀里。张郎中，那明天见了。转身离去，他眼角的余光瞥见礼物的帘子掀了一下，一双清冷而深邃的眼眸直入他的眼底。谢玉渊心头一震，忙不迭地飞速而跑，几个眨眼间就不见了人影。徐环，你入了他的套。反正咱们家也缺个大粗丫鬟，1个月5文钱，我累不死他。哎，对了，这小妖精叫什么呀？你个杀千刀的小贱人，躲在这里偷什么懒？还不快回去做饭！我爹在家，你也敢让我干活？不怕我爹活撕了你？哼！我娘晕倒了，你爹就算再想撕了我，你也得给我干活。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娘怀孕了，不像有的人，到现在都没有给孙家留下个种来。怪不得孙老二冒着被爹打死的危险，也要向娘动手，原来是刘氏不能侍候了。回到家，就看到爹在门前劈着柴火，刘氏坐在大太阳底下翘着个2郎腿，悠闲地嗑着不知道打哪儿来的瓜子。阿渊，一会儿你生火，爹来做饭。爹，我也就只能帮你这1日，明个张郎中让我去他家干活呢。放你娘的屁！张郎中怎么可能让你去他家干活？青天白日的，你做什么梦呢？阿元，你瞎说什么混话！阿婆，他脑子和他娘一样，拎不清。阿元，你说的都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孙郎中还说了，每个月给我5文钱。兰花姐姐，你妈怀了身子，以后家里的活你可得多出把力，我得给家里挣钱呢。这小贱人真的疯了。大疯子生出个小疯子，孙家从窑子窝变成疯子窝。小贱人要真能每月赚5文钱，我叫他祖宗都行。谢玉渊把3个人脸上的表情都看在眼中，走到孙老娘跟前，递过了纸。阿婆，你看，这是孙郎中立的字据。孙老娘不识字，家里唯一识字的人就是大孙子。他一把把人从书房里拽出来，气吼吼地问：大孙子，这上面写的什么？请玉渊做佣人，每月5文钱，怎么了？哎呦喂，我的个小祖宗哎！阿婆，谁知道这纸是真的是假的？万一是假的，给街坊邻居知道了，不要给人笑死呀！谢玉渊，你给我说实话，这件事真是假？要是假的，老娘打断你的腿！爹，阿渊没有说谎，不信你去问张郎中。啊，大伯，我去问。孙富贵丢了这一句，撒了腿就跑。没几分钟，他气喘吁吁的又跑了回来。张郎中说，明儿寅时3刻，他要吃到热乎乎的粥和土豆饼，吃半刻钟，扣工钱。孙富贵的话刚刚说完，刘氏母女的脸那是比死人还要难看。孙老娘的心里乐开了花，看着谢玉渊的眼神，像是看到了财神爷似的。狗嘴里吐不出象牙来，还不赶紧滚去喂猪！喂猪、喂鸡、洗衣、做饭，这些事做不完，今天没你吃的份儿。孙货郎，我有个东西求你帮我卖了。啊？啥东西啊？1块玉，我只要100两银子就行，多卖的算你的。陈货郎走南闯北，一定知道这玉是狱中极为罕见的珍品，别说100两银子，
就是1000两都未必能买得到。你从哪儿来的？既不是偷来的，也不是抢来的，是从小就挂在我脖子里的。你们孙家怎么可能会有这么贵重的东西啊？陈货郎，我不姓孙，我姓谢。陈货郎一怔，对呀，他怎么忘了这一茬呢？我想治好我娘的疯病，但是又没钱，只能把玉卖了。陈货郎，能卖多少银子你自己看着办，我只要100两。行，我帮你卖，只是卖得出去卖不出去不好说啊。只要陈货郎的心不黑，3天之内我想是一定能卖出去的。小丫头，你真舍得呀？万一谢家人找来了，这血玉说不定还能证明你的身份。我没啥身份，我就是我爹的女儿。我先回了。陈货郎，这事儿你得替我保密啊，不能让孙家人知道。这丫头就这么走了？陈货郎简直目瞪口呆，连个字据都不要，他就不怕他拿了这么贵的玉给跑了呀？夜色之中，谢玉渊回头看了一眼陈货郎的家，淡淡一笑。玉中带血，对世人来说是宝玉，但对他谢玉渊来说却是灾玉，丢得越远越好，这一辈子都不要在他面前出现。娘，这老大和小贱人都走了，今儿这白天动手吧，我等不及了。玉渊那个小贱人现在到底是挣了银子了，万一……哎呀，你犹豫个啥呀？那高喜是个疯的，谁会信他说的话？再说我和大哥是兄弟，哪个疯子分得清谁睡了他吗？行，今儿动手，一会儿我把刘氏他们都支走。哎，那个疯子呢？那个疯子正在往灶堂里塞着柴火。娘，火压着点儿。谢玉渊往锅沿上烙了一个饼，把锅盖一盖，走出了灶间，往院子里喊了一嗓子：郎中，早饭好啦！谁让你一大清早过来的？郎中，不是你让我银石3颗来的吗？张郎中的眼珠子转了几下，似乎是想到了这一茬儿，脸色有些讪讪。郎中，我做了豌豆稀饭，烙了4个土豆饼，挺香的，赶紧趁热吃吧。对了，郎中身上的衣服好几处都破了，我把我娘请来了，她针线活好，可以帮着郎中缝缝补补。不算工钱，就是做好事。来了一个还不够，还要再带一个疯子来，是可忍，郎中不可忍啊！张郎中怒气冲天，噔噔噔地跑到了灶间，一抬眼傻了。灶间，高氏睁着美丽的凤眼，怔怔地看着眼前的陌生人，整个人呆呆的。张郎中一下子反倒是不知道说什么好了。郎中，我娘虽然是个疯的，但不会伤人。你把破衣服拿出来吧，等补好了我就让她回去。这么漂亮端庄的女人会是疯的？行吧，还有几条被子啊，也让你娘帮着缝一下。话一出口，他恨不得咬掉自己的舌头。不是说好要往死里虐这小丫头片子的吗？怎么几句话一说就变节了？你个张旭怀，你他娘的就是个叛徒！郎中，被子在哪儿啊？我帮你去拿。那个男女有别啊，我的房间你别进去。还有啊，我这院虽小，规矩却大。那规矩是什么？您说。东屋住着我侄儿，他得了个古怪的病，吹不得风，见不得光。那屋你别去，每日3餐端到门口就行。好，我晓得了。后院的那个草药也别乱动，少一根你给我卷铺盖走人。我不会乱动的，放心吧。张郎中的脑子里想了半天，似乎也没有觉得有什么可交代的，一拂袖又回了房，把娘安顿好。谢玉渊端了脸盆，拿了毛巾。郎中，洗脸啦！张郎中撅着屁股在香笼里找破衣服，听到了喊声，头也不抬。放着吧，给我侄儿准备早饭去。谢玉渊放下脸盆，回到灶间盛了早饭，端到东屋的门口，就这么放在地上是喂狗的。他找了一把竹椅，把碗筷都放在了竹椅上，朝屋里喊了一声：少爷，吃早饭啦！
天儿冷得趁热吃。见屋里没动静，谢玉渊也没等，把余下的早饭一一的摆上了桌。刚刚摆好，便看到屋里有一堆的脏衣服，他便抱着脏衣服走到井边，目光像是被什么牵引住似的。他朝东屋看了过去，竹椅上的早饭不见了，但那门还是关得严严实实的。奇怪，他竟然一点动静都没有听到。张郎中这个时候抱着一堆的旧衣服出来，看到美丽的女子蜷缩在屋角缝衣服，堂屋的桌上摆着热气腾腾的早饭，井边传来打水的声音。恍惚之间，他感觉又回到了那处遥远的地方。郎中，家里有皂角吗？张郎中猛地回神。有，在灶间。咱们家得多买点皂角，衣服味儿大，得好好洗洗。张郎中的脸色变了变，心想，你这丫头自来熟也得有个分寸呐，谁和你是咱们家呀？谢玉渊拿了皂角走出来，又往东屋里瞄了一眼，竹椅上又多了几个空碗。这少爷是饿死鬼投胎吗？怎么吃得这么快？屋里临窗而立的少年手微微一颤，一双漆黑的眼睛无波无澜。哎呀，好酒啊！哎，你来一口吧，喝完好练功。哎，这南边的天真是受不了，能冷到人骨头里去。没味，将就喝吧。虽然不能跟咱们草原的烈酒比，但好歹1两银子一壶，贵着呢。行了，扶我出去吧。哎，对了，那丫头片子的身世啊，我让人查了下，大有来头。少年行拳突然变快，仿佛根本没有听到他说的话。那个高氏也大有来头，你知道他娘家是谁吗？少年收了拳，淡淡的说道：明天别让人家小姑娘饿肚子。你个瞎子，怎么就知道人家小姑娘饿肚子？她今天要不吃点鳖，你会心情好到喝酒？你他娘的，是我肚子里的蛔虫吗？都不容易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至少他做的饭菜人能吃。嘿，我做的难道就不好吃吗？你做的只能喂猪。狗日的！旭怀，别冲我挥拳头，你打不过我。张郎中惊得目瞪口呆，这货到底是不是瞎子啊？而此时谢玉渊的心里像是油煎了似的，急得不行，一转身正好对上了看门狗那绿油油的眼睛，心中一动，他猫着腰冲了过去。黑狗原以为主人是来撸它的，哪知道屁股上挨了重重的一下，嚎叫了几声，朝着孙老二冲了过去，一口咬住了他的裤管。小婶，不好了，小叔被狗咬了，快来救命啊！刘氏披着衣服冲了过来，拿起了一旁的笤帚就去打狗。也不知道黑灯瞎火的看不清，还是刘氏的心里有怨，故意的。笤帚像长了眼睛似的，直往孙老二的身上招呼。孙老二是疼得嗷嗷直叫。不好了，二叔嘴歪了，他撞鬼了。郎中啊，我儿子这是得的啥病啊？奇怪啊，你家儿子不像是有病啊，倒像是被人故意扎了穴。他竟然发现了。我们这种人家大字儿不识一个，哪认得什么学不学的？张郎中，你再好好看看。你们把他衣服都脱了，统统脱光，我要看看他身上有没有针眼儿。老二媳妇儿，帮你男人脱衣服。雨安，你也出去。阿姨，疑难杂症郎中收费3文钱。什么？这不是抢钱吗？张郎中一听抢钱2个字，脸立刻沉了下来。不想看，把人抬走，老子闲着没事干，要来抢你3文钱啊！想看，就是能不能便宜点？郎中，我家那死丫头很能干的，什么粗活脏活你都别客气，往死里使唤，抵那3文钱。哼，这丫头哪值3文钱？我呸！3文钱都不值，真是个赔钱货。
张郎中怒从脚底兴起，你儿子这病确实是疑难杂症，要治呢，3文钱是治不好根儿的。拿2两银子来，否则他这辈子都别想站起来。谢玉渊虽然不明白张郎中为什么突然狮子大开口，但孙家倒霉他就喜欢看，怕再挨打，他躲到了墙角，清幽的目光落在了脚下，心思是飘了很远。原以为张郎中只是个江湖郎中，没想到他很是有几分真本事。跟着他学2年，将来女扮男装行医是没有问题的。到时候存够了银子，找一个山清水秀的地方隐居起来。突然后背有冷汗渗了出来，谢玉渊有种莫名的感觉，后面像是有什么东西正在盯着他看。他猛地回头，猝不及防地对上了一双黑漆漆的眼睛。那双眼睛很是特别，让人无端地想起飘着浓雾的峡谷，幽深又阴冷。你是人是鬼？窗帘猛地关上，谢玉渊抖了个机灵，这时他才发现自己站在了张郎中侄儿的东厢房前。大晚上的真的要被吓死了，鬼都没他吓人。